终身未娶的三位男明星。第一位周星驰，周星驰曾经给我们带来了许多经典的喜剧作品，他也被人们称作喜剧之王。星爷在事业上的成功是无人否认的，但是在情感生活上却并没有那么顺利。虽然曾经与女神朱茵有过一段恋情，但遗憾的是最终并未修成正果，孤独与寂寞相伴了他的一生。第二位费玉清，被称为巫王的费玉清也是娱乐圈中的不老男神，当年的一首一剪梅让他无人不知无人不晓，风趣幽默爱江湖段子的他在感情上却比谁都要讲究。相传他在年轻时曾经与一名日本女子有过结婚的打算，但遗憾的是最后不欢而散，从那之后他就再也没有结婚的打算。第三位费翔，费翔在90年代是无人不知晓的高颜值歌手，在当时甚至被称作是中国娱乐圈最帅的男人。除了迷人的外表之外，费翔那充满磁性的嗓音也是无人能比的，他的成名曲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至今都是一首耳熟能详的歌曲，但是这样一位男神级巨星却一直没有相关感情生活的报道。